公司的老板是他吗？对。这个忙我们不能帮，不仅我不能帮，你也不能帮，这单不能接。为什么呀？你知道他是谁吗？方彼得 ，CEA 资本的创始股东、高级总裁。CEA 资本。请问你做功课了吗？我们现在 IPO 融资靠的就是 CEA 资本。你要去告人家的高级总裁、创始股东，你想干什么？你是说，你不能帮我了？张琪，真的对不起，我不知道方彼得原来是 CEA 的创始股东。现在我们公司正在和 CEA 谈 C 轮融资的事情，这关系到我们是不是能够重启 IPO。如果我要是帮你了，去告方彼得，那等于是我们跟 CEA 对着干。如果关系闹僵了，我们就没有办法合作了。我懂了，谢谢。那就这样放过方彼得了吗？别说是郑琦了，我都咽不下这口气。现在和 CEA 合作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情，这关系到整个公司的利益，所以郑琦，真的对不起。谢谢你，张大林，给你添麻烦了。郑琦，郑琦。拒绝你的同学了？对，很好，学会考虑客户利益了，有进步。飞扬这一块的业务，目前最主要的任务，就是赢得新老板薛毅的信任。我们已经尝试过很多的办法了，但是依然没有任何的进展。我有一个主意，也许有用。照片中间的这个女人像谁？像不像邦尼？很像。照片上的女人就是薛毅的前女友。他们俩从大学就开始谈恋爱，直到薛毅去了美国，两个人还保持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异地恋。后来好像是因为薛毅不能回国，他们俩才无奈分手的。你想干什么？我想让邦尼去接近薛毅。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我想让邦尼利用他长得像薛毅前女友的优势，去接近薛毅，赢得他的好感，然后再说服薛毅跟我们见一面，或许事情就会有转机。当然，我们会付给邦尼酬金的。你告诉我什么叫利用？你告诉我什么叫利用？你把邦尼当什么了？你给他多少钱，他都不会去的。你这么做跟方彼得骚扰郑琦有什么区别？女人是工具吗？你别激动，我知道你因为郑琦的事情情绪不太好。我根本就没有激动。我告诉你，这件事情没得聊，别想打我闺蜜的主意。挺准时啊。什么事情呀？还要单独约我见面，背着江达林偷偷约会她的闺蜜，这可是犯忌讳的。知道犯忌讳你还来？我来呢是想证明一件事情。什么事儿啊？我听说你是个不婚主义者，我来就是想证明一下，到底是不是真的。所以你觉得呢？
直觉告诉我，你对我有意思。你那个眼神我懂的。你真自信。还记得小丽是奶粉吗？不是已经签约了吗？那一单还有我的功劳呢。没错。但是我们一签了合同，飞扬集团的老板就换人了。新老板觉得我们跟前任老板接触过多，怕我们有猫腻，一直不肯跟我们见面。So， 这跟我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们要尽快跟新老板建立信任。于是我想到了你。Excuse me， 你可是大名鼎鼎的公关专家，手眼通天，人脉广泛。我连个小土豆都算不上，找我有什么用啊？看看这个，什么意思啊？那个女的像谁？这貌似有点像我。完全正确。她就是飞扬集团新老板的前任女友。我希望你能帮我去跟她接触接触。我明白了，你这是要打感情牌啊？你找我是因为我长得像他前女友？你猜对了，所以我对你的人没有兴趣，我对你长得像她感兴趣。长相相似只是个偶然，我观察过你，你有别人都没有的能力，你能够在最快的时间内完成对一个陌生人甚至一群陌生人的情感突破。我觉得你非常有做公关的天分。如果哪天你不想当老师了，欢迎你加入我的团队。这个嘛，我可要好好考虑一下的。主要是多吗？条件可以谈，但更重要的是，如果你愿意来帮这个忙，你就等于帮江达林解决了一个大难题。怎么说？小丽是奶粉是第二最大的客户之一，而且一旦做好了这个客户，我们不仅有机会争夺飞扬集团旗下其他的品牌，还可以作为样本客户，有便于我们去争取其他的业务。我明白了，就好像我教对外汉语，如果我的学生里有个比尔盖茨什么的，那就是个活广告呀。你很聪明啊。不过我还有一个问题，这件事情为什么不能告诉江达林？我跟江达林提了，他一口就把我回绝了，说我这是色诱，滑稽吧？达林就是这个样子的呀。但是我觉得你跟他不一样，我认为，如果把这件事做了，不仅可以帮到他，你还可以赚到钱。这种一举两得的事儿，我相信你一定会做。游得不错，受过专业训练吧？谢谢夸奖。宝宝们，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 ，I'm Bonnie。每天早晨游2圈真的是好舒服呀！我现在觉得整个身体都舒展了，每一个细胞都充满了活力，随时可以应对每一天的战斗。
当然了，游泳虽然非常的好，但是有一点宝宝们千万要注意啊，就是游泳池里有大量的细菌会伤害我们的皮肤，游完泳一定要好好的清洁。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要结束了，你们记得要想我哟，拜拜。你是在拍广告吗？我在直播呢。直播推荐产品，对啊，有人看吗？还行吧。我虽然不红，但推荐美妆护肤还是有挺多女生来捧场交流的。你是哪个公司的？ What？ 这个会所是会员制的，平时这个时间很少有人来，来来回回就那么些面孔，我都认得。但是你，我是第一次见，况且要不是什么特殊途径，他们不会允许你在这拍摄直播。而且你一路拍摄，他们也没来阻拦你。请问你是哪个公司的？被你看出来了，好吧，难怪他们说你精明。他们是谁我朋友是 DL 传播的。？DL。这种公关的手段太拙劣了。他们只是想约你见个面，跟你聊聊小丽是奶粉的事情，可是一直都约不到。听说你喜欢游泳，我就自告奋勇来偶遇了。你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难缠呀？合同都已经签了，就应该重合同讲信用，干嘛还推三阻四的？想违约，想赖账啊？你平时说话也这么直接吗？都被你看穿了，还有什么好装的呀？反正我也没有恶意。说起来呢，我还得谢谢你，要不是有 DL 报销，我可舍不得花钱来这么高贵的会所。那你就不怕你把什么都跟我说了，反而弄巧成拙，害了 DL 吗？不至于吧？你这么大老板，就因为我说了几句实话，你就开始怀恨在心，蓄意报复呀？这也太没品位了吧！叫什么名字Bonnie， ？Bonnie。游泳游得不错。哎，你等会儿，你就不能见见 DL 的人，给他们一次阐述的机会吗？我是不会见他们的。Why？ 我不知道你的朋友是出于什么目的，让你以这种方式接近我。But business is business。我不会因为这样一次偶遇，而影响我工作上的决策。所以，很高兴认识你。But sorry。OK， 你说 business is business， 可你自己也没有遵守这一条呀。此话怎讲？你看 ，DL 传播已经跟你们公司签了合约了，合同是摆在那里的。就算你对人家不信任，你好歹给人家一次解释的机会吧。30分钟，耽误你30分钟都不可以吗？哦，听都没听过，见都没见过，直接就否定了，这也太不公平了吧！而且据我所知，你们小丽式奶粉是急着要上马的，你现在临时更换供应商，时间够吗？来得及吗？除非你有私心，或者你有关系户，才非要更换供应商不可。你挺能说嘛。摆事实讲道理而已啊。好，就冲你这么能说，我给他们一次机会。记住了，只有30分钟。你放心，他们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
这个主播之前推荐的预宁坊用过吗？一直在用，你看效果特别好。薛总，薛总，那个 DL 传播之前的内审方案通过了吗？通过了 ，DL 才刚跟付阳签约不久，没有任何资金的来往，所以没什么可查的。那这样，你通知 DL 的人，这周带着方案过来。嗯，好。谢谢了。你刚才是在看直播吗？是。你平时都看些什么类型的？美妆护肤的看的多一些，还有卖衣服的，但是那些直播在线唱歌的，不太看。还有直播唱歌的？是啊，还有直播吃饭睡觉的呢。那看来是国内流行文化的一种了。特别流行。继续看吧。舒晴已经接到飞扬的电话了，薛毅答应星期3见他。那你准备怎么感谢我呀？当然说到做到啊，酬金我会打到你卡上的。我跟你开玩笑呢，我那是为了钱吗？我是为了我的闺蜜江达林。那也别跟钱过不去啊。我这有点事儿，咱们回头聊。好，拜。拜拜。妈，你还是让邦尼找了薛毅，对不对？不用跟我嬉皮笑脸的。来，你给我解释一下，这笔钱是怎么回事啊？还弄个什么路易斯代收？你以为我不认识是吧？这个账号可是邦尼的，我帮他还过钱，我认识，你瞒不了我。我找你没用啊，我只能去找他了。而且人家邦尼这么优秀，为什么不给人家一个舞台去施展才华呢？我跟你说啊，我准备找邦尼去聊一聊，我要诚挚的邀请他加入我的团队。你敢？她可是我闺蜜，你能不能对我尊重一点？没经过我的同意，你不许用我的人。可这招管用啊！出奇制胜，现在薛毅已经答应见舒晴了。你这是什么招啊？你这叫色诱！哎呀，别把话说的这么难听嘛！你看啊，现在邦尼赚到了1万块钱，我们的问题也解决了，两全其美，何乐而不为呢？不许打邦尼的主意。吃醋喽！流氓！好吧，我承认，魏哲是找我了。你看你那个表情，人家也没对我怎么样，就只是让我帮他搞定薛毅而已嘛，有什么问题吗？你这么轻易就答应了？哎，他这是让你去色诱哎！就你说话难听，魏哲出钱，我出力，这很公平啊。再说了，事情不是都解决了吗？他这是在利用你，他把你当什么了？你们干公关的就是要靠人脉、靠交情。那我还帮你搞定过严小慧，你怎么不说呢？这两件事情是一个性质的吗？有这么比较的吗？哎呀，我觉得你就是想太多了。魏哲挺好的，一心为你、为公司，人家现在帮你解决这么大个难题，你还这样背后说他，不仗义啊？啊，你现在向着谁说话呢？你俩穿一条裤子的是不是啊？我就事论事。喂，什么？好，我知道了。郑琪吃安眠药自杀了。啊？
怎么样？手续办好吧？怎么样了？还没醒。不过刚刚医生来说了，洗了胃，应该是脱离危险了。真是太悬了，他吃了大半瓶的安眠药，要不是他同事接到了客户的电话，说他失了约联系不上，然后觉得不对劲去看了一眼，说不定现在人都不在了。他刚刚丢了工作，又差点丢了性命，所以一会儿等他醒过来，咱俩最好什么都不要说，对他没好处。你刚才说他丢了工作，为什么呀？我听他同事说，昨天 HR 找了郑琦，说他什么业绩不达标，逼着他让他主动离职，这一看就是借口呀，肯定是方彼得那个人渣，仗势欺人。你说这郑琦明明是受害者，结果呢，工作丢了不说，还被人污蔑成说是因为勾引上司未遂才被开除的，你说气不气人啊？这要是我也想死。达林啊，你就不能帮帮郑琦吗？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我也不是不想帮他，可是我现在情况你也知道啊。江达林，你一直都很有正义感的。你说，当年张小丹污蔑我偷钱包的时候，那只有你站出来替我打抱不平啊。现在郑琦也一样，被人欺负了，而且遭遇比我更过分，你怎么就不能同样也帮帮他呢？是，你现在已经是总裁了，公司的利益高于一切。可是你想想，你是怎么处理董小鹏撞人的事情的？又是怎么替杨默讨回公道的？对这些陌生人你都能这样，那怎么到了自己同学面前你就退缩了呢？难道他跟你的友情还比不过你的那些冷冰冰的生意吗？还是你觉得像我和郑琦这样，没家世、没背景，只能靠着自己的努力辛苦向上爬的女人，就活该被那些人侮辱和践踏呀？扯哪儿去了你？越说越远，说什么呢？郑琦来找你帮忙，那一定是鼓足了勇气。现在除了你，已经没有别人可以帮他了。他这是彻底绝望了，所以才选择了自杀。说句不好听的，你的拒绝很可能是压死他的最后一根稻草。著名投行创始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女下属不从，反被辞退。你怎么想出来的呀？我是干这个的呀。长微博写得好，必须得是标题党，每个词儿都要性感，每个字儿都必须要夺人眼球。反正我看到这种标题，我肯定想点进去看，对吧？哎呀@CEA 资本金融投资圈金融大鳄王国强，还有石学辉、严小磊随便记。哎呀，这下肯定能够声势浩大。
郑琪，微博写好了。加个图片。哎，你可想好了哈？这篇长微博要发出去，开工就没有回头价。我知道。神秘，什么事儿？哎呦，哎呦，Peter，实在不好意思，一大早就把你叫过来。有个事儿啊，想跟你核实一下。说吧。你以前那个助手叫郑琪，这个人呢，他发了条微博，说是你骚扰了他。郑琪说我骚扰他。这微博上是这么说的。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今天这个郑琪说我骚扰他，那如果明天有一个女人过来抱着一孩子说，哎，这是方必德的孩子，这些你都信吗？不，你得有一点自己的判断力。你是股东，但也是 CEO， 我花了那么多钱请你过来，这么一小屁事儿，你自己管不了，还得叫我过来问我。这样 CEO 吗？啊！别烦我，自己处理。你是说抒情已经到飞扬和薛毅见上面了？哼，还真有他的。哎，那 CEA 投资 DL 的事情有什么新的进展？你别告诉我钱已经投了。那倒没有，他们还在尽调。不过刚刚 CEA 出了点事儿。什么事情？有一个女员工说方彼得性骚扰她，发了一个长篇微博，动静不大，都是投资圈的人在底下悄悄传播的。这标题起得还挺专业呀。我的意思呢是这篇文章写得很高级，一看就是背后有高人在指点。我不相信一个女职员能写出这么专业的文章，一定是同行。同行？进。袁总你好。沈总，这是你要的资料。我已经详细调查了这个郑琪的生平履历，发现他和江达林是大学同学，他们两个已经很久没联系了。但是最近，他却突然到 DL 找江达林。老袁呐，这什么事儿你搞得这么神神秘秘的啊？你把我约这儿来干什么呀？这事儿啊，还真得保密。什么事儿啊？我看了贵公司员工郑琪写的那个长篇微博，我没有看到你们官方的回应。作为一个搞公关几十年的老兵，我觉得你们这次对危机的处理有失水准。什么危机呀？这不过是一个离职的小员工发泄牢骚罢了，这有什么大惊小怪？千里之堤毁于蚁穴，一招不慎，满盘皆输。就是一颗小螺丝钉也能坏了一台大机器。什么意思？
著名投行创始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女下属不从，反被辞退。投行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不从。哎，这个标题，每一个词儿可都是关键词，这凭谁都想点进去一探究竟吧？你到底想说什么呀？这篇微博呀，非常的标题党，内容和文笔都是专业的，除非你们那个小员工天赋异禀，要不然他写不出这么符合规范的微博。这更像是公关人的生活。出于好奇，我呢就简单的去查了一下，你猜我发现了什么？什么？我发现了贵公司的员工郑琦和 DL 传播的总裁江达林是大学的同学。虽然他们已经很多年不联系了，但最近郑琦恰巧去找了江达林。专业的文案水平，巧合的见面时机，加上两个人的关系，这3种元素搁在一起，邓总，就算是我不说，你也应该得出结论了吧？张总，我问你啊，郑琦跟你是同学，对吧？啊，是。很好。这郑琦啊，昨天晚上发了条微博，指名道姓的诬陷方彼得先生性骚扰了他。江总知道这件事吧？嗯？哎，江总，不说话，那我就当你是默认了。好，我再问你啊，这条长微博呀，条理清晰，煽动性极强，而且选用的标题都是便于搜索的热词。您是专业搞公关的，你帮我看看，这像是他写的吗？邓总，你到底想说什么呢？我就是问问江总，这条长微博是女方的手机写的？江总，到底怎么回事啊？是我写的。还算是敢做敢当，江总。废话我也不说什么了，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马上让郑琦删了微博，同时公开向我们公司以及方彼得先生道歉。对不起，做不到。我没听清，能再说一遍吗？性骚扰是事实，要道歉的是 CEA 和方彼得。你太有正义感了！我以前就听说你们 DL 啊，专门跟自己的客户对着干。我以前还不相信，我今天算是领教了。一边呢可怜兮兮的求着我们给你们投资，另一边在背后捅刀子。你们这叫什么呀？嗯，这叫白眼狼！邓总，你也不用骂人吧。这件事情纯粹是我个人行为，跟 DL 没有关系。个人行为？你算老几啊？你要不是 DL 的总裁，我知道你是谁呀？我叫你几句江总，你真把自己当回事了？这是笑话。要不是你老爸出事跑路了，这 DL 轮到了你做主吗？我要不是看着其他合伙人的面子，我疯了，我吃饱了撑了给你们这个小公司投资。钟总，有事说事，别把话说得这么难听。见我说话难听，别把事干这么难看。我说你一个好好的独立公关人，你跑这个破公司来掺和什么呀？你
你脑子糊涂了？追女孩儿？你说追个女孩儿都快把自个儿给搭进去了。哎，你不是不婚主义者吗？你看看，打着不婚主义的旗号，可以名正言顺的到处追女孩儿。你再把刚才的话给我说一遍。我说怎么了？你就是假正经。邓总，都坐下。有什么话好好说嘛。我们现在本来就是应该想办法解决问题。怎么解决问题啊？这什么态度？这怎么解决问题？你也不是什么好人物，这孩子都那么大了，到现在不敢承认孩子的爹是谁。你是为什么不敢承认孩子的爹是谁呀？邓总，还有你，一个大男人，可怜兮兮的，就那么几个客户，那还都是靠着女朋友，还是前女友，还不止一个，他把你能了。你除了哄女人，你还有什么本事啊？我招你惹你了？招我了，惹我了，满屋子人都惹我了。一个个的都什么人呢？好意思的，我真是眼瞎了，居然给你们投资。我告诉你们啊，我的钱，我哪怕是捐了，我哪怕去喂狗，我也不会喂你们这群白眼狼。一个小公关公司，还想树立完美形象，可笑吧？有本事咱就把事弄大，打官司，咱慢慢玩。我们 CEA 有的是钱，咱们走着瞧。江总，你是不是应该说点什么呀？江达林，你知不知道为这件事情我做了多少努力？我说了多少好话，磕了多少头，做过多少揖，好不容易才让他们同意投资我们 DL。你现在可好？为了你心中那可怜的道德感，把我们所有人的利益都出卖了。哎，请问，你想不想要这间公司了？你还想不想要 DL 上市了？拜托，以后做任何决定之前，你可不可以先想想，你是个总裁，想想我，想想我们身边这些合伙人。我们没有时间和精力陪着你一遍一遍的玩，帮你一遍一遍的擦屁股。说起来，我们 DL 最近还真是倒霉，本来是个挺有人气的公司，突然老江总出了事儿，一下子被打到谷底。费了多大的劲，现在终于要咸鱼翻身了，你怎么那么不知道珍惜呢？都别说了，对不起，我对不起你们。其实我原本以为用郑琦的微博发出来，没有人会发现是我。我也没有想过要连累爹，我更不知道会闹得这么严重。郑琦是我的同学，发生了这种事情，我真的很同情他。他来找我，我不可能不帮忙。